儿的这个技术可以要10块了。那个美颜。好。你刚才用的是大号还是小号？大号。小号。大号。我刚给你换成小号，现在才是小号。这是每天用的那个。你不逛小黄车了啊？你这。投一个哈。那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哪个？对，投一个。投一个。钱给你退了啊？啥钱？什么钱退了？交500，对，交500。我上午不在家哈，他还在家哭了，这狗。他流泪了呗？还在家哭，呜呜的哭。我老婆说一直哭，也不睡觉，也不喝水，也不吃东西。流泪了吧他？哦。我上午体检就不在家呢。他哭流泪了吧？也流泪。啊，你出去一下还哭了？哦，我一上午不在家体检去了。说这也太黑了吧？这黑球了，这。退啥钱了？我现在不卖，以后还要卖了。退啥钱了？500块钱，人家能欠下你的？人家不会欠下你的，你着急啥了？慢慢在那放着吧呀。现在不卖，以后还要卖。跟那个蹭了，跟那个蹭上就上来了。出师了，有一个学会了，走了。现在就剩一个了。
回呀，马上就准备回呀。哦哦。没有。200个。你上午去那中午做饭咋办？能赶上？早上起来做好饭再走嘛。那他回来自己会热？我那啥，我做好饭我就走，赶11点半我往回走嘛，10分钟就回来了。你早上把大米焖好，不要管它了，焖着回来不热的，然后把菜准备好，回来一炒，是吧？大米那么早就蒸上啊？啊，焖上它火不要关，它好了以后，它的大米就在里边。啊？你不电饭锅吗？嗯。把大米一焖上，熟了以后呢，它自己就爆出来，就不用管它。回来正好这个大米还热热的，然后你把这菜提前准备好，回来一炒。地方热。啊，理发。来吧。对，叫他。韩招徒弟呀，韩招徒弟。长点还是别太短？行，陪见吧，稍微。这么棒！让我们去吃吧。其实明天就干好了，明天就要了。
他那个无缝的、胶状的，他给厂家做完得去。